Hello， 我是田馥甄，今天我要来挑战美食接歌大赛。早餐，有好的好的早餐在这里。赶够。有时候，我会相信一切有尽头。哎，是吗？不是，是。你们浪费我的时间了，洋葱那个，我可以什么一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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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剥开我的心。咖啡，好老哦，我不敢唱。美酒加咖啡，我为了要答对。美酒加咖啡，这样可以吗？重复。好，下一题，肉臊。修吧。汤啊，修啊！好，最后一点，巧克力。巧克力有什么？你是我的巧克力。那不算歌吧？我已经奋战了。啊！好囧哦，超老的死定了。我觉得今天这个美食接歌大赛，其实先逗乐了我自己，我觉得太好笑了，而且我脸一直涨红，一直忍不住笑。但这个，因为我这个人就是好胜心很强，就是我不愿意输，所以导致于我不小心暴露我的年纪，我唱了一堆超老的歌，可是我觉得也很棒，这就是我那个时候小时候听过的歌，也让现在的年轻朋友认识一下这些美食歌曲。既然你们没听过，就唱给你们听好了。想起了过去，又喝了第二杯。澄清一下，